待会突然间这边这个小花浇水了，把我吓一跳。我怪不得洛杉矶这边太阳这么大，他们没有被烤干的，都自动浇水，自动浇水了，把我吓一跳。还这当时这个一开始喷的时候还滴滴就，哎那边那树，你看那个树啊，哦，它整个园子都是这样。我刚才是在人行道里面啊走的时候，突然间喷了，把我吓一跳，真把我吓一跳。自动喷水，怪不得他们这个不被晒干了。你看这个草长的，当然多么绿啊！洛杉矶以前这边都是属于荒漠的荒漠地带。哎呀，自动浇水，确实不一样。确实不一样。